6:20，醒了就起。来吧，别害臊，侧背。好。嘿。就是红肉白肉放一起的，白三文鱼内脏、肝脏、肌肉组织。这一趟可拿不了，还有呢。人狗一锅出。上厕所，开，分开视角，刷牙洗脸。我家的洗衣机是石头 H1 艾尔，洗烘一体的，看我昨晚堆进去的床单，早上拿出来直接就可以叠上，低温烘的，容量也大，烘完之后不会皱巴巴的。我还选了智能托管模式，放久了也不会反潮，还有专门的除菌螨模式。关键是它的噪音真的很小，放个水杯在上面也看不到震，晚上洗衣服也不影响我睡觉，很适合小户型养狗家庭。手榴弹，杯咖啡，这黑虎虾个儿大着呢。我就用直接这个奶缸喝了，不然还多洗一个碗。反正你也不来我家，来我家你用也没事啊。那我家那锅碗瓢盆我不都使过吗？咋的你还不使了？多余操心，反正你也不会来我家。这种小平底锅就不太好颠勺，西兰花忘剪出来给小狗了。呀，烫手！是这个干巴的孢子甘蓝。再来点菌菇粉，还有钙、植物油。再说7点，人类早饭，有点黑芝麻酱也。这是哪个小宝？人类早饭就来，一天呢，你给他一盆他都能吃了，真的老馋了。我上时了，太热了，先不喝。7点07了，换衣服遛狗去，走。走。
哎呦，走，7点13，遛狗去。右边，一包子一包都是装草叶子的。等会儿，我们小宝尿尿呢。只是先不更新上下班的 vlog 了，会更新别的呀，不会断更的啊。这个是假的，安的假树枝子。它尿你搁鞋上，天！来来来来，我得猛男泄愤。有丽美女。你妈还知道，不如撤回家了啊！7点29，好乖呀，好乖呀！转过来。等着啊！哎呦，好可爱！小大件，先擦我们小宝。美女没拉粑。哦，干嘛？好乖，好乖！抱抱抱！过来，Miki，擦嘴巴。擦小狗地。狗屁去！瞧我发现了什么？尤里干的，怪不得我说出门没拉粑呢。干啥了，小宝？小宝真乖。咖啡喝了。吃饭吗？2、3，吃吧。塞吧，塞吧，好好塞。我去洗碗。这一小盒米饭也200克呢，寻思啥呢？我吃的不少，只是你吃的太多而已。来吧，宝宝，擦擦眼屎，摸摸拉粑，来，眼儿那么大呢，真好看。我们狗儿能好看半个月吧。哎呦！碗一定要洗干净啊，那小狗的口水会滋生细菌的。OK， 嘿，好乖。哎呦，你接住啊！哟，
真棒，嘿，嘿，真棒。哦，乖儿子啊，乖儿子。我亲，我亲，我亲，真棒。7点46，出门了啊！来，给个好吃吃。好了啊，监控插上了，穿搭就走。针织加绒裤，然后一个小条纹豹纹小棉服，棕色小围巾，米色小帽。因为晚上回来太黑了，所以这个灯不关。7点47。